什么时候出来？明天，怪不得。这算跑路吗？不是，我的意思是，他现在心理压力肯定特别大。现在是不是很严重啊？你好，你怎么？你们说他会不会想开呢？你个白痴，在哪儿？现在赶紧回家，立刻马上。怎么办？ 现在要不要报警？失踪不到24小时，警察不会管的。那怎么办？想想办法。我先去附近小区找找，不能就这么干等着。我跟你一起去。那我也去学校找找。哎，得有个人在家等着，有消息电话联络。 赵鹤林，关键时刻丢链子！张鹤林，结果出来了没？还有一件事，帮我跟学长确认一下。打通了吗？一直关机。哎呀！这是新来的室友吧？快进来，快进来！你好。等一下，有人。 我先进了。哎，怎么了？哎，洗衣机里面衣服是你的吗？洗完就赶紧晾起来，别人都没法用了。那个尘。 门先关上，非典。嗯，哦，不好意思。我从初中开始就有点被人排挤，说排挤有点太那个了。我本来还想着，上了大学之后要交好几个朋友。注意点好吗？撞了人也不道歉。 就我稍微有这一点点，不行吗？面前的铅桶里只有两只铅。 无论抽哪只，都是下下签。你杀了我吧！我后退！你杀了我吧！别逼我！
从来不知道他心里居然有这么多事，都怪我。别难过了，难过能解决问题吗？再稍微靠近一点点。好的。真的不会写啊，有写作。写作业了。嗯。饿不饿呀？饿。来，吃泡芙。你要吃多少？去世了，那时候你们家财务上出了点问题。十几年前你奶奶去世的时候，你的母亲也是巨额保险金的受益人。其实，在你名下有一笔巨额保险，这个你知道吗？小城能平安无事。没良心的，知不知道我们都快担心死了。对不起。没关系，回来就好啊。你这晚上都去哪儿了呀？
整整一晚上，一个人很容易胡思乱想的。你在想什么？死吗？嗯，我一直在想，是不是应该去死？是不是只能去死？不过，想来想去，还是不想死啊。干嘛想死啊？对啊，你好好活着，别想什么死不死的。可是，一想到以后的事，事情还没发生之前不要杞人忧天，等事情发生之后再想，万一柳暗花明了呢？小纯，不管发生什么事，我们都会帮你的。对啊，我们永远都站在你这边。饿死了，吃点东西吧。对啊，我们昨天晚上都忘了吃饭了。陈娘娘，你可终于做到过午不食了。我去做饭。我帮你吧。不用了，我去吧。我要吃肉。情况我们都了解了，您就直说吧。昨天晚上结果出来了，真的很抱歉。经过药物和毒物的鉴定，结果显示顺梦太草率了，给你和你的家人带来了巨大的困扰，请接受我和公司的歉意。对不起，真的很抱歉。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你爸爸去世的时候你多大？高一。哥哥去世的时候呢？六年级。会不会是你记错了？我也不知道。那时候不正好是青春期吗？压力大，容易胡思乱想。小纯纯，为自己臆想出来的事情而自责，你也太傻了。那有没有可能是复查的结果不准确，或者不全面？结果不会错的。我托人找了鉴定中心的学长，拿了所有的鉴定项目，刚才又确认了一下，结果很精确，也没有解剖检查不出来的毒物和药物，所以小纯，你放心吧。就说是你记错了嘛。看吧。虚惊一场，太好了。
你怎么剪头发了？怎么样，淳朴吧？淳朴，那不是形容老土的意思吗？我问你啊，嗯，你们男人都喜欢什么样的礼物啊？怎么，要送我礼物？想得美，不是送你，是送一老男人。老男人，我又不是老男人。我哪知道老男人喜欢什么？香水怎么样？哎，服务员，帮我来杯冰美式，谢谢。好的，稍等。对了。下午有什么安排？要不要去看个电影？今天啊？嗯。不行，我得给他去买礼物。你是不是喜欢他？你才喜欢他呢！你知道什么是喜欢吗？当然知道，我也有喜欢的人。谁啊？你。你不认识？我知道。是不是上次追求你的那个？你要是真喜欢他，就好好谈次恋爱。那我们下次再约喽，拜拜。晨晨，我真的不知道自己到底干了些什么。我不是人，我毁掉了那些美好的回忆。那天到现在，我没睡过一次好觉。晨晨，我是罪人，我不值得你原谅。我现在只希望，只希望你能幸福。深深地祝福你。现在我们公寓气氛可好了，大家一点事都没有了。可以了，不用再说别人的事了，说说你自己的吧。我有什么可说的呀？吃得好，睡得好，连体重都没变。讨厌，人家还想趁这个机会减掉几斤呢。老师，我都佩服我自己，经历了这么多事了，居然一点事都没有，我的心脏实在是太强悍了。老师，我觉得我以后应该不用再来了。
你干什么呀？你吓死我了！走。不好意思啊。睡早了啊，要不要啊？我们准备了寿喜锅，快来吃啊！怎么样啊？后来没事吧？一直睡不着，开了一盏台灯，到早上才睡的。唉，可能是大姨妈来了吧？女人嘛，一个月总有那么几天。晨晨姐是不是一直都在接受心理治疗？是啊。最近还去吗？不知道，应该还去吧。这种延迟性心理疾病一般只会出现在遭遇过重大创伤人的身上，比如生命遭受过威胁，受到过严重的暴力伤害，都有可能导致。概括来说，这是一种创伤后的心理失衡状态，临床状况包括噩梦、性格大变、易怒、失眠、过度警觉、易受惊吓。这种疾病我们通常称之为创伤后应激障碍，简称 PTSD。好，同学们，今天的课就上到这里，下课。王教授，怎么了？我想请教您一件事。另外方面的问题。嗯。不是。
这是什么？我发工资了，给你买了个礼物。看上去虽然挺不起眼的，但这可是我有生以来第一次的公司买东西，也算是有纪念意义吧。我也没干什么，为什么要送礼物？这是擦脸的吗？是香水，你试试，这味道很好闻的。香水。我要这香水有什么用呢？谢了。不过，有这钱，还不如买背心呢。那我是不是还给你买烟买酒，再喊你声爸呀？我没这么想。你看我今天有什么变化吗？好像跟平时不太一样啊。哎，我得跟你说点事儿。怎么了？我的工友，啊，就是前段时间找我干活的那个，又给我找了个活，所以明天我得坐火车走了。明天就走啊？什么时候回来？不回来了。本来我到这儿来就是为了女儿的事儿，现在事情都解决了，也没必要留在这儿。我想换个地方，然后重新开始。确定不回来了吗？嗯，你结婚的时候，我或许会回来。如果你愿意，我可以代替你的爸爸，把你送进厂，然后把你交给你的新郎。想得美，真把我当你自己女儿了。根据李所说，可以初步判断有 PTSD 的迹象。我个人建议找位专业的心理医生进行治疗。嗨，嗨，晨晨，哎呀，最重要的是要通过沟通应激，让他直面自己的恐惧。嗨。小川，嗯，对不起，我忘了你还在。学长，我下午要回趟公寓，我那边去吧。只此一次，下不为例，知道吗？你以后所有的时间都是我的，听到了吗？下午军师要随堂测验，靠你了。李小纯，
干嘛呀？别大新闻啊！说什么来什么呀？你才是神婆啊，琳琳！我走了，谢谢。吵架了，为什么呀？他说我什么都瞒着他，可是有些事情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跟他说。陈真姐，我是不是很没用？有些话确实很难说出口。我知道怎么安慰小陈了。你们还记得我们第一次成功举办的狂欢之夜 party 吧？成功？我没参加。别泼冷水。今天晚上我们将举办第二次狂欢 party， 只有女生可以参加的比赛之夜。陈真姐，别害怕，我去开灯。你有什么想说的，说吧。其实我也知道，我现在的性格挺糟糕的。不过我小时候还是个孩子王呢。一桐姐那样吧。我刚进初中的时候，哥哥去世了，
因为要办葬礼，所以我入学的比别人都要晚。初中毕业了，我想等我上了高中，无论如何都要改变。可是升高一那年暑假，爸爸也……我们那个地方不大，同学们很快就都知道了。他们知道了以后，就开玩笑，叫我扫把星。其实我们那个时候还没有校园霸凌这种说法，他们可能只是在家里听爸妈这样说过吧，就拿我开玩笑。我那时候就想，等我离开了家，上了大学，我一定要交到朋友。现在，我的梦想实现了，谢谢你们。该我了。其实我的性格也挺糟糕的。可能跟我的名字有关系吧。我妈呢，是个特别要强的人。她从小就希望能有一个男孩，后来就有了灿星。他爱跑步，爱踢足球，特别特别可爱。姐姐给，你说这样的事情怎么会发生在他身上呢？他又没有做错什么，是吧？我就变成像我妈希望的那样，成了一个男人。其实你姐，你的衣服我一直都觉得特别漂亮，真的。还有晨晨，你的化妆品也很漂亮。可是我一直告诉自己，就是不要去在意，不要去关心。任何的羡慕，任何的依赖，对我来说都太奢侈了。楠姐，其实我弟弟去世那天，我真的很轻松。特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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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轻松，那种感觉吧，就像特别大的一座山压着你，然后突然就没了。其实这样不太对，是吧？弟弟去世了，妈妈可能成为杀人犯。为什么我的第一个念头会是轻松呢？那种感觉就像人生突然失去了方向，轻的就像一片叶子一样，随时就飘到别的地方去了。都不要那么
安心的看着我，没事。所以啊，我已经决定好了，我要出去走走，重新找回自己的方向。她长得很可爱啊。是有一点儿，不过她长得很可爱啊。阴暗，会有。她的性格在90后算是比较少见的，不知道是怎么形成的。可是她长得很可爱啊。多不容易，用青春。